猫咪们搬新家了，现在猫爬架不够用了，又在网上新买了一个猫爬架，马上给它安上，看看都什么。这还有个太空舱吗？哼，像一个瓢。哦，这还有一个圣旨啊，不是圣旨，是锦旗，不是锦旗，可能是个吊床。这就是各种柱子，长的、短的。现在就给它安装，看安装后的效果吧。看看说明书，结果都是English的，这多累也看不懂啊。那就看图吧，对我这种文盲来说太难了，慢慢鼓捣吧。200来块钱买这一大堆，感觉还可以哈。看着螺丝就这么多，这得准备得组装2、3个小时吧。干活吧。英俊呢，我还没安完呢，刚安2层你就上来了，嗯？谁？啊，胖虎在下面就开始动手动脚挠他爪子了。英俊，你干啥呢？你高兴成这样，又掉去了啊！还没安完呢，就开始玩上了。这才安了3层，还有这些部件没安上去呢。干啥呢，英俊？果果在底下一个劲儿的打叉。英俊，你干啥呢？你瞅你真会趴。我按的每一层，他都上来，然后试验各种动作。现在也不知道干啥呢啊！抠脚大叔。他就会玩，借助猫爬架的形状就锻炼自己的身体。果果宝宝宝宝啊，宝宝啊，来，宝宝上来。我去，英俊呐，太淘气了，宝宝刚上去就给打起来了。这英俊多会玩，兴奋呐，比上足疗社还开心是吧？这家伙在毛抓板上一个劲儿的啃脚丫子，不用做足疗了。你瞅，磨刀霍霍的。我继续装，把它装完，好让你们尽早的爬上猫爬架玩。Nice， 胖虎，胖虎，你咋才出来？你看胡英俊已经在猫爬架上施展他的英姿了。看，英俊，英俊，英俊，一会儿你也上来施展你的雄姿。这都是形容词，英俊是英姿，你是雄姿。英俊灵巧，身手敏捷。看看，脑袋呢？等一会儿啊。其实现在你上来，猫爬架也能禁住你们俩，虽然你俩2、30斤，